大家投票就 OK 了。嗯。对，所以要找一个什么平均点啊，什么玩意儿，反正我数学不好，我听完之后就想睡觉。然后我一顿讲什么百分比啊什么的，我听我就，但是还是要投票，就是说，你进去之后你就可以投，喜欢谁就投谁，对。比如说你喜欢赵妮 J 就可以投给我。此时镜头拉向赵妮 J 在角落，哎，为什么对不上焦？一样的。好，又回来。哦，你在？这是刚才消失的。这是另外一个平台，但我不能讲，因为我现在代表的是这个平台。我看这上平台。太过分了，直接就消失了。你要不要自拍一下？操，太胖了。所以他们问你感冒好，你们看他咳成这样，我也不好意思问这个问题了。我没感冒，我是。他不是感冒，他说他不是感冒。对，我是在演戏。我是在假装给你们咳嗽了，对，这样你们才能给我多投点票。我冲击力尬住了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的妈呀，让你多喝热水。多喝热水，这种不是一般直男才会说的吗？为什么你们这些可爱的小姐姐们也要说，小妹妹们？我觉得你还是适合后台工作，不适合当主持人。主播不行是吧？哎呀，这个咋整？他说他是看还有啥问题吗？比赛完了有演出吗？比赛有没有演出？你关注我微博可就知道了。让你们关注他微博，还有没有关注他微博的？赶紧关注。有个人说我太烦人了，好，那我们现在闭嘴好不好？我们已经被 diss 了很久了。我们就尬看，我们现在尬看10秒。每个人要看多久？OK 了，我们就转。就是拉票嘛。我不是说尬10秒吗？有人问你穿那么厚热吗？这还是夏天。有人问多少吗？我差不多感觉。我穿的厚一点。没事儿，反正我。他说：“为什么你一天要上几十次微博？”我觉得那个软件超变态的。他们能看到上线吗？对啊，我一上线，但我想说，不是我上的，你们信吗？他说不是他上的，你们信吗？信，我上的信。不信，全部都不信。我有个习惯，就是打开手机第一件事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习惯，就是有人会有那种，就是打开手机之后点下微信，然后再关掉，就是一种潜意识，就那个手就已经记住那个记忆了。我就是点开微博刷一下，关了，再拿手机掏出来之后还得打开微博再刷一下就关了。我其实都不怎么看，然后就非得打开一下，就各种病。问你总决赛会不会脱帽子？应该会吧，给你们秀一个非主流发型。行，你有问题问吗？我看一下哦。他们刷太快了。说粉丝名，有粉丝名吗？刚才问。换个话题。刚才我错过了，可能。对，你们要是看的话，就看这边回放啊，哈哈哈。然后还有啥？问就是比你小几岁的女孩喜欢你可以接受？不是幼儿园就行。不是幼儿园就行，是吗？不对，你等一会儿。什么叫不是幼儿园就行？这个问题好难回答呀！没想，怎么了？咱们要上去吗？咱们要上去吗？然后他们现在都说自己3岁，可以吗？你在直播啊？对，就是那个对，就是莫名其妙他就出现了，然后一直在那播我吃饭，我都不知道。我没有，我站得很远的，我大概站了800米之外吧。所以幼儿园不是7岁可以吗？现在有7岁在看直播的吗？7岁不可以看直播，7岁现在该睡觉了，小朋友们。7岁现在应该刚看完动画片。7岁刚看完。我以前这个时间段就刚看动画片，这个裤子我还掏手机都掏不着。
那个他在弄裤子，咱们就不拍。我掏手机说。啊，好，这也不能播吗，姐姐？不能放。好，那咱们要不看一下这个。你要不再说低于1.68米的女生可以接受吗？他没有理我。我们陷入了尴尬的境地，那我们干脆就走吧。我们留他一个人在这儿默默的尬，对，好不好？我们走吧，我们去。问你低于1.68米 OK 吗？啊？问你低于1.68米的女孩可以吗？你挑这个问题吧，就很尴尬。嗯。你要挑一些。挑一些。刷的太快了。因为对，一是刷的太快了，二是他们全部都在叫你。来吧，我手双持吧，来吧。好，等一下我翻转一下，马上。你翻转我给你照到了吗？翻转好了吗？啊！哇，双持。哪个美颜效果？你不能比的，你咋回事儿？这个人每个平台都一样，对吧？嘞哦！大家好。今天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拉票嘛，对吧？所以就是投票就完了，对吧？我也不跟你们说什么煽情的话，对吧？该说的也说过了。然后这两个小姐姐给我唠得挺尬的，所以我自己给你们尬一会儿。我们就适合搬砖，我们哪做得了主持人？哎，那他们刷的礼物有没有我的份儿啊？没有。我不好解释这个问题。是不是得分个成？给你取一个。没事。哦，他们现在还能送 PG 版礼物。对，就是为明天好像开发的是吧？对，明天就是哇，这么秀。然后就是可能就每个人都是单独的一个礼物，这样子，所以就很能够明显看到他们在是谁这样子。我看不见他们说啥。太快了，就是因为刚刚太快了，所以我根本挑不中问题。工作照什么？你该不会就这样一直？因为两个我在来回看，然后我已经看不过来了，然后他们都刷的也特别快，不知道说点什么了已经。因为我现在已经词穷了，要不就多投票。从看到那个微博的时候就开始词穷了。好多人在刷马苏，我漂亮姐马漂亮，我漂亮姐贼够意思，偷摸搞了个视频，然后惊呆了听海磊应该的。哎，给你俩吧，我就等一下，我先要是摔倒了，是因为我掉了。先去地方去哪？我们再看明天去哪？为啥？好。他们让我放过你，但是我要是不让你们看他，你们又得骂我，我也是很难过。我要拍后面好。我们一去别的地方就要看万万。对，我们跟万万聊天，他们又说我们无聊。偷懒了。我们真的有点无聊了。他们说你是幼稚鬼，然后说你看起来很疲惫，又看到刚刚一个杀人的眼神了吗？啊，看到他了，张姐的。我们只能又回来了，不好意思。我们还在出。刚刚万总说过来在臭美。哎呦！直播呀！直播我都快疯了，我刚刚一个别的 rapper 都没逮着，可尴尬了。rapper 都在。我们现在在看的是那个万万在看张姐。豆瓣其实。然后我们同框一下好吗？他说老万你也应该。今天没有比赛，今天是开场秀的录制。让豆芽坐会儿，他在拍东西，所以才不能坐。我们现在是要给万也要拍那个吗？拍那个吗？可以吗？如果愿意的话。那就是他这个话里的意思就是可以吗？就是我的话意思，我怕他不愿意。如果愿意，我还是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关注做活动嘛。那我已经拍过了。
你之前那个是之前的活动，现在是现在活动，每一个都每一个活动太多了，我的妈！非常发这个粉丝太多了。可以在我的手机上签名。好了吗？直播结束。因为没电了，你知道吗？流量用完了。好，大家快来我这里，大家快紧急集合。好了，另一个直播已经挂掉。对，我真的挂了。哎，我气死了。不好意思。我们是不是起码还要再等1个小时？啊，你们还有1个小时。我们来看一下 PG One 的才艺表演。才艺表演。等一下，我重新开，我重新开。才艺表演投篮。没有啊，他真的没流量了。失败。差不多9点就可以结束了。还有。他拍的，他可以拍。不是我卡纸了。卡纸了跟我啥？他还要投，他还要投篮。对，我从你后面拍，1、2、3。可能今天晚上就在这个投篮上一直下去。秀住了，我们来深情对视5秒钟，好吧？跟这个镜头深情对视10秒。我说5秒啊，5秒，这么严格。没钱了。我看一下，爱你的卡姿兰大眼睛。笑死了。可以看会儿豆芽，我们再去看一眼，最后看一眼花园宝宝，好不好？我消失，你看。现在已经聊无可聊，所以说只能看脸了。你要？我帮你播了。来，我采访一下你。不要。没事，我就这样。你翻转。没事。哎 ，Hello。现在裤子说实话，我特别喜欢这个裤子，虽然这个裤子不是我的，裤子我特别喜欢，主要凸显一个贵。那只要凸显一个贵。我的妈呀！啊？哪里跑？往哪儿跑？忍着，这他，什么给你？好不？这手机壳太花哨了啊！刚才那个小姐姐的手机壳，你看这后面，这里面还有啥东西？这个帽子也贼。多喝热水，这种不是一般直男才会说的吗？为什么你们这些可爱的小姐姐们也要说？小妹妹们。我觉得你还是适合后台工作，不适合当个主持人。主播不行是吧？哎呀，这个咋整？他说看还有啥问题吗？比赛完了有演出吗？比赛有没有演出？此时镜头拉向赵丽 J， 在角落。哎，为什么对不上焦呢？一样的。好，又回来。回来。哦，你在？这是刚才消失的。这是另外一个平台，但我不能讲，因为我现在代表的是这个平台。我这上平台。太过分了，直接就消失了。你要不要自拍一下？操，太胖！你关注我微博可就知道了。让你们关注他微博，还有没有关注他微博的？赶紧关注。有个人说我太烦人了，好，那我们现在闭嘴，好不好？我们已经被 diss 了很久了。我们就尬看，我们现在尬看10秒。每个人要播多久啊？OK 了，我们就转。就是拉票嘛。所以他们
他们问你感冒好，你们看他咳成这样，我也不好意思问这个问题了。我没感冒，我是他不是感冒，他说他不是感冒。对我是在演戏，我是在假装给你们咳嗽了，对，这样你们才能给我多投点票。我冲击一时力量尬住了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的妈呀，让你多喝热水。大家投票就 OK 了。嗯。对，所以要找一个什么平均点啊，还是什么玩意儿，反正我数学不好，我听完之后就想睡觉。然后有一顿讲什么百分比啊什么的，我听我就，但是还是要投票，就是说，你进去之后你就可以投，喜欢谁就投谁，对，比如说你喜欢赵金，这就可以投给我。